属鸡的朋友来到狗年，摆脱了去年犯本命年太岁的影响，运势比去年有所好转。但今年属于是害太岁，所以要尽量提升人际关系，保持低调，闲事莫管。偏财运佳，可能受贵人关照而获得投资上的好消息。感情运不理想，避免忙于工作而造成两人感情疏远，并要注意烂桃花。病福星降临，导致属鸡的朋友健康状况不佳，尤其是对身体一路不佳的人，更要留意身体的变化，建议有空做个身体检查。另外在应酬聚餐时，也要避免暴饮暴食。